数十年来，日月潭的红茶园始终于海拔800公尺的群山烟岚间物隐情现。坚持以手腕一心二叶，优质土壤栽种，山岚冷雾冻养，日月清泉浇灌，四大传统制茶，严格把关，萎凋、柔染、发酵、干燥等四道工法，创造出举世闻名的四重喉韵：顺、鲜、甘、醇。一心第二业，日月红茶，一心给您好茶。